嗨，今天呢，我要来跟大家开箱一台近期觉得用的更升级的实用小家电。我家没有电视，不过我都是用投影机在当电视看。通常我就是看一些影片的时候，或者是看剧啊，或者是看演唱会或看新的 MV， 有时候晚上的时候在家躺着的时候，我就很常看投影机。近期呢，就是接触了这台 Epson EF212，它除了画质更高阶之外，它的音效设备又变得更高级了，直接把我家升级成行动剧院。这一台呢是 Epson 推出的 EF212，这个颜色是粉龟粉，然后是这一次团购的限定色。原本还想说粉龟粉听起来会太浮夸，但其实不会，本人是蛮有气质的，它是低调一点灰粉的感觉，摆放在我家其实也蛮适合我家的装潢，其实应该是蛮不挑装潢的，因为低饱和色系，它的机身是蛮好搭配居家摆设的。你看它的机身这边它是灰粉色调，它的体积小小的，其实也蛮刚好的。如果放在像我家这么小的套房，其实也是蛮 OK 的。有时候我就是会把 MV 这样子投影在柜面上，然后我就是在那边卸妆啊，或者做家事啊等等的，就是顺便听音乐，还可以偶尔看个 MV， 就觉得蛮赞的。我一定要选一个音效够好的，才能让我一直播放着音乐，然后让我不会听着觉得不舒服，或者是觉得不够好。所以我觉得这一台是我试验了一下，觉得音响设备也是不错的。这一台 Epson 用起来其实有更高级的感觉，亮度更高，然后饱和度也更好，视觉加听觉的感官程度加起来是整个有升级的感觉，我觉得蛮推荐的。转个镜头的位置，我来给大家看一下它投起来的样子。我先给大家看我的窗帘没有放下来的版本，等一下再看窗帘放下来的版本的差异。这其实它在这么亮的情况之下还是可以看得到的。像你看它投影机现在是歪的嘛，现在整个是萤幕偏右嘛，然后我把它移到壁柜的中间。其实这是我的第二个更衣室，然后它的这一面墙刚好可以让我投，我平常都是投在上面的。给大家看一下你们要精准看它会自动矫正。然后呢，我现在觉得这个位置好像太低了，我就用调节角把它拉长升高，升到我想要的高度，我就觉得这样 OK， 因为这样我就不用抬太高了，我的头就不用抬太高了。通常是这样，你看它刚刚就是自己一直自动对焦，我觉得它自己一直自动对焦真的很方便。然后如果我要看 Netflix 的话，按一下。已经有网络连到我隔壁家的网络啦因为之前有用到，我爸先帮我试用了一下，然后他觉得很好用。这个就是长辈也非常的友善，因为它太简单了。然后就是我请我爸先帮我试用，他就一直跟我超推荐，他说哇音效很好画素很好，颜色也很棒。这就是可以直接看 Netflix。好可爱！你看画质有多好，音效也很赞。有爱美书店了，对可以看了，好开心啊！而且现在是完全没有把窗帘放下来的状态，这么亮的情况之下，还是可以看得到。然后再来给大家看一下，如果是要看 YouTube 的话。刚刚看的那个状态就是现在窗帘是亮的样子嘛，我来给大家看一下全暗的样子。我觉得现在投影机要可以轻易的取代电视，必须一定要非常容易可以上手。除了轻巧好摆放，自动矫正的功能也超级需要。只要移动摆放位置，就可以自动侦测垂直水平画面的状态，1秒就可以矫正完毕。我只做了插电源这个动作就可以直接启用，就是它是完全不需要做什么设定就可以用了。而且因为我家的柜子是白色的，就可以投得超级清楚了，所以其实也不需要是什么布面或者是什么投影机的布，完全不用。这一台呢，用的是 Epson 自家的3LCD 投影技术，画面是真的很细致。你看可以看出它有多细致，因为这刚好给大家看一下这个屏幕保护正式，有1000流明彩色，亮度非常清晰。以前的投影机因为要让画面的对比更清晰，通常都要把室内灯光调到最暗。但目前我现在这个状态现在是白天，然后我的窗帘我只拉了百叶窗，又变回白天的样子了。
白天的样子，然后还是可以这么清晰，画面还是这么清晰。它内建的那个 Google TV 的系统也超级方便的，给大家看一下。它里面就是可以选你想要的 Netflix 或者 YouTube， 然后也可以用那个 YouTube 的 Music 放音乐，它也可以直接用手机就可以投影，它用 Chromecast 就可以直接投影。它其实只要跟这个投影机连同一个 WiFi， 它就可以直接连接播放，就可以用手机或者用平板或者用电脑就可以直接投放。我现在呢，把我的这一台投影机连到我的 WiFi pin， 然后把我的电脑也连到同一个 WiFi pin， 然后我就可以开 Google Chrome， 然后它这里有一个点点点，就可以选投放，就可以直接投放我电脑的荧幕。来试一下，然后我就选这个 Accent 的这个哦，它就直接投放我现在电脑里的荧幕的状态。所以，比如说我现在来播一下我的 YouTube 好了。这是我金头发的时候的样子，好怀念哦！我直接用手机就可以控制，因为我现在是手机跟这一台都是连我家的 WiFi， 所以我就可以直接用手机，然后去控制这个。因为我就登录同一个 WiFi 之后，我就用这个 YouTube 来播放，来给大家听看一下这个音效的部分。哇哦，你是热情的，我是冷静的。你喜欢往外跑，我只想宅在家。我用手机调，然后把音量变小，然后用这个也可以改。1 F 2，解放视角，点亮精彩。Epson。有时候我在家工作，就是也会当做电话会议的投放。我这边按暂停，我要来跟大家说明一下音响啊，有内建支援杜比音效，哇，好厉害哦！所以它的音质非常的厉害。然后它整台机器都是日本研发设计的，非常的细节做得很好。哇哦，你是热情的，我是冷静的。解放视角，点亮精彩。Epson。以前我都觉得就是投影机啊比较适合家里比较小，像我这样子空间小的人，然后没有地方可以摆电视，才会需要用到投影机。但我后来才发现，其实现在的投影机也很适合坪数比较大的房子，因为它其实是可以投到150寸，150寸真的超大的，所以其实也蛮适合家里有非常大面的墙面的人，也可以使用这一台机器。我觉得这台 Epson 呢，跟其他品牌的投影机相较起来，比较中低价位一点的价格，比较好入手一些。然后除了这个粉色之外，还有黑色、白色跟蓝色，所以有4个颜色可以做选择。连结都放在下面的资讯栏哦。从5月19到5月28的10天，有 EF21R 的团购优惠，还会另外再加赠专属的随行包，还有多角度调节架。有兴趣的人可以看看，推荐给正在找高品质投影机的你。感谢你看完这个开箱，喜欢今天订阅再分享，然后记得把握这个团购的期间，希望下次还有机会可以分享给你们其他东西。下次见了，拜拜。